五年前的你，是否对未来有着漫长的憧憬？在想，接下来的生活会是怎样？老师常说，梦想要坚持到底。对我而言，每天早起上课已经是一种坚持了。五年前的你，毫无规划，懵懵懂懂的，是否想过下一个离开校园生活的，就是你？到时会是带着怎样的回忆道别的？谈离别，道分手。五年中说过很多次，可总不曾分开。如画的长廊，宽广的操场，热闹的球场。明天就会变成曾经。失去了曾一起打闹的队友同伴，换来了一片不熟悉的宁静，添了一份不习惯的陌生。所有的一切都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消失，永存的就仅剩脑海刻心的记忆碎片。芳华易逝，年少不在，我会想念一起做傻事，一起开怀大笑。想念一起谈那些不可能的梦。想念一起单纯分享属于我们的回忆。跌跌撞撞，懂得为什么坚持，为何要珍惜，什么叫遗憾，明白了能结伴而行是一种缘分，学会了解自己，创造属于自己的舞台。五年，穿穿脱脱，脱脱穿穿。最舒服的还是校服。你曾经最讨厌的校服，
你嫌贵的杂饭，你走过的后门，你打过的比赛，你开过的夜车，你带过的课室，你都回不去了。日子倒数着，回忆仍留着，热闹人群里，回不去的中学时代。感恩，因为你，我回忆增添了光彩。把幼嫩锁回进课室的抽屉里。时间照走，回忆长存。我们真的毕业了。